我们谈到这个舞狮的工价禁忌，那今天我要跟大家强调说清楚一点，我所讲的这个舞狮工价的禁忌呢，纯粹是在讲于南方醒狮，也是不管你是佛山狮还是鹤山狮，我所讲的就是属于南方的醒狮，跟北狮是没关系的。因为在这个禁忌里面，我们讲了一些动作、一些手法呢，在以北狮里面，他们用起来就是很自然的。比如说，我们做虎口不能够过肩高，是我们南狮的拿法，它必须要配合那个工价。那么，假设北狮的话，它是同样的手法拿起来，它的那个虎口是跟肩膀平位的，所以它摇起来就很自然。那么今天我们谈到的就是这个所谓无动花其多，虚假空势感这个动作呢，那我们现在讲的是南狮，在哪的时候你做起来的动作，如果你摇幅太大，那么无形中呢就狮子失去了那个真感，即你在表演的时候你的方向位很难让人家捉摸到你在做什么东西。那同样的这个舞动的动作，在北狮恰恰他用的很灵巧。那么同样的，在问回是否北狮能够做，南狮就不能够做吗？不是。那么南狮如果你稍微有一些动作，用这个舞动的动作来代表他灵巧，是很可以表达出来的，并非全部能够。不过在整个禁忌里面，我们是还是很注重不要做到所谓叫做虚假空势感。虚假空势感就是你做的东西是不能够给你准准的捏住你要的全面去表达。无动花其多，虚假无势感，讲的动作就是太多太多的飘动动作，那变成狮子舞起来缺乏了真实感。那么说这个动作是不是不可以做？也非也，因为舞狮有一些动作的确是有一些夸大的做法。我们来看，一样拿着狮头在好工匠的时候，你在动的时候，一二都有其定位，有其的目标。那如果你把一二三这样来看，或者这样来看，那么这个浮动的动作变成了就会有很多不搭势感。那这浮动的动作有时候是可以用一样的舞狮的动作里面还是有用到它。比如说我在看这个位，忽然间过来，那么这种动作只能够用尽少的需要用到的时候才用，那么你舞起来呢就会比较真实一点。无动花其多的动作，我们舞起来在地上走的时候可能就走了很大步或者是很快的动作，那我们做起无动的动作，你还没有这样的感觉到它的夸张度。同样的，如果你把这个动作安装在高桩上，你的转位或者是你的看位，你在桩上，因为你没有的没有更大的空间让你继续走啊，或者是移动，所以你的动作会很限制的在同一个地方。当你做起那个浮动的动作的时候呢，你非常容易显露出你的不好看的地方，不好看还指明是不好看的地方，因为你在桩上，你唯一能够走的也大不了是进前一步或者是后退一步，要不然你是站在原位。那你的浮动的动作太多，你很容易暴露出你破坏掉你的形象了。